我哋好多最可爱嘅同胞，为咗一件最壮丽嘅事业，奉献咗只属于佢哋一次嘅最宝贵嘅生命。佢哋唱过呢只歌，佢用呢只歌嚟表达佢哋对祖国最深沉的爱。这首歌得奖，是人心背向的反映，是另一个的历史见证。毛孟静，我不用打开我知道这首歌是哪首歌，你估不估到呢？你听过没呢？你喜不喜欢这首歌呢？当听到这首歌的时候，你心里面想什么？心里面的感情是怎样的呢？我在四月和六月期间就在北京去过两次，就在天安门约莫地听过学生唱的这首歌。在那个时候我就不知道歌的歌名，也不是很知道歌词真正每个字是怎样，但是我在当时已经决定我要喜欢这首歌。其实你不是喜欢这首歌，而你是对这首歌唱的人是很尊敬他们，对他们有很深厚的感情，就是真的。是。我说得对不对？对。我相信我们每一个中国人对曾经唱过这首歌而奉献了他们最宝贵生命的人都非常之尊敬。第十二届十大中文金曲另一首优秀国语歌曲奖得奖歌曲《血染的风采》，得奖歌手王红。好多谢各位朋友，好多谢各位朋友的支持啦，同埋我都好多谢呢首歌词嘅作者陈志先生嘅，又好多谢香港电视台嘅朋友啦，好多谢各位，唔该。喺度我哋请王红小姐为我哋高歌呢一曲《血染的风采》。